友站在我旁边这个人叫做张翠荣，他是五本书的作者，所以台湾的读者们应该很认识他，做过中东现场啦、拉丁美洲的真相啦、还有这个地中海的春天等等，都是作者。所以他是一个社会观察者，算是啊，也是一个政治观察者，我会这样讲他。但是他是在香港长大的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说他是一个媒体的资深媒体人，资深媒体人。那他今天要告诉我们台湾的朋友，你在这个地方，你每天都来了吧？这个所谓的战中的这个一个活动嘛，那每天都来观察，每天都来观察。那我想你有你的看法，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，你觉得这个事情是怎么样？其实对我来讲，我也觉得很意外，因为我上个礼拜五就曾经来过看这个，因为上个礼拜五是中学生的罢课，就支援这个大学生这个罢课。当时我还没有想到之后可以弄得这么大的，这个可以是香港历史的一页。有看到这个大部分都是年轻人，因为香港的年轻人，特别是 teenager 这个少年人，对我来讲，我们都笑他们是港协嘛，港海港协什么意思？港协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港海就是他们受保护啊，在温室长大呀、不懂事啊，老是温室的花朵，对对对，所以就很容易发脾气啊，都叫做鞋子的鞋孩子啊，就是港鞋啊。原来呢，他们因为这件事情让我有机会接触这么多的少年人，然后跟他们交流聊天，他们。有其实也不少很成熟的，他可以跟你讲为什么他要来追求什么什么，然后让我很吃惊啊。我前天在旺角也碰到一些我们叫做边缘青少年，他们就是对于很多人来讲，他们的人生都是很失败的，就这个学校又开除了，开除什么什么，就在这，然后他们就跟我讲，他们反正因为有一部分都是有案底的，就已经曾经给抓过了，有案底的，案底的、okay. 就说哎，反正我们也有案底了，我们就跑个前线，你们不用跑了，又是警察要打他们了，抓我就抓我们了，反正我们就再回去而已啊，这种没关系。然后我就觉得当然这些话好像不能够出来，那个不能够，不过我觉得这个无论支持不支持的好，我觉得这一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种公民教育，还有呢，对我们青年人来讲，也是思考很多东西，思考很多这个社会的变革啊，要怎么变啊，然后再质问自己，其实追求一个怎么样的社会？因为平常很忙碌，你看现在大家都好像嘉年华一个 party， 然后这个交通也很少。大家都好像可以把就是过去一些忙碌的工作先放下，然后跟这些年轻人在一起，就是有一种自我的反省嘛，然后你看就他们还会举办一些论坛，是吧？一些公民论坛，大家都做某一些这个社会议题来聊。但平常没有这个机会，陌生人啊，大家都很愿意去聊出一个，就算你骂也可以，就是我不同意你的，对，所以就我希望能够大家都能够利用这个机会，开放这个胸怀，包括这个政府，好好的就是学会尊重别人的意见，聆听是很重要，因为过去香港这个社会太细腻了，大家都不听，大家都挥鞭，可是其实这个机会就是学会聆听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有一些人来讲可能很混乱，这个对另外一些人讲，因为我从来我都觉得有机会，这个可以正面的去看一下，就是对这个事情，这是学习的机会。好啦，谢谢。哇，讲的。